半边啊，它可以刻很多种。今天先刻鸟，然后再刻一只公鸡。好，它的共同点在哪里？还是鹤。好，三者之间的关系啊。先讲鸟，首先这个也要变成一只鸟，真的假的？来刻给你看啊，开始游弯哦。一开始刻哈，不要给它算时间的，熟能生巧。先把嘴巴出来，嘴巴。好，那你嘴要怎么呈现？就所有鸟类我都是这种刻法。它嘴巴大小就是变成是凶猛的飞行类，还是那个可爱的那种鸟类的嘴巴造型呢？这你在刻的过程，你就可以感受那个脸，那个嘴，这个嘴出来了。刚刚那个是刀不浪费嘛？刀不浪费的那个结果，它是苦练出来的，就是熟能生巧出来的。你的嘴型，这个嘴型有点有倒钩的感觉哈，倒钩的感觉就是比较凶猛的鸟类。那可爱型的话就是把它变成尖尖的，就是可爱型的。好，我们再继续哈。拿出来啊，所以再稍微修一下，玩的自然。好，我们现在接下来动作是要区隔出头部。我把头浮上来，那本来是半边的嘛，本来是半边的。你看这本来是半边的。对啊。这样看哈，那半边的你感觉没那么大，它刻的好像变大只一样。因为它每一个道路都没有浪费啊。这个半边哲学。好 ，OK， 我们现在把头把它浮上来啊，我从这边。当然你头部要把它浮上来之前，同时我还要预留，等一下要刻它两个翅膀的。两个翅膀，画一下给你看啊。好。然后这边。那你是自己刻的时候，你会有所体会的。你不要一下子切太多，到时候你头部出来，但是其他地方你都没办法去刻的。好，为什么要下最大？因为我想要接下来的动作是，你注意看，这个头部已经出来了。头部已经出来了啊。好，这里看到这个头了嘛？头部，而头它这边有点这样坡度，我说这边看也有一点坡度啊。这都是那个。之所以我会那么活。这是鸟啊，它已经跳脱那个写实，它是线条美，一样线条美。对啊。一样走线条美，不需要太多的那个就是表现。我只用线条来强调头部 OK。出来了，接下来，那问题来了，老大，这问题来了哈。这两边翅膀怎么弄？这边一点点而已，这边这么大。对啊。怎么办？可以啊，你这边削掉就好了。削平就变大这样。对，你把它稍微弄一下嘛，稍微平一下。像这边的面积跟这边的面积，那差不多。好，比如说这样子哈。这个要有区隔的嘛，头部嘛。敲多深，自己练几次就知道了啊。
翅膀。这是强调啊，这种小型作品哦，不在意什么写实的啦，你线条美弄出来了，线条美出来又不差哪里去的，线条美。翅膀，接下来，刀下哪里去，几次去感受，你就可以找出定位啊。好，这样看，对称的嘛。现在变成中心线已经移到这边来了嘛。它中心线的嘛。你刻什么东西都要有一个中心线嘛。中轴啊。对呀。对。开始偏了嘛。本来中心线你可能说，这中心线不是在这里吗？中心线不在这里吗？对呀，没错啊。可是我现在歪过来之后，我的中心线就把它已经转移了，都变成以它为中心线，以这个为中心线。所以你看，到变成这边来了。这样给你去做比较。这样光这样看的时候，你已经看出那个头部，还有它身体。没有尾巴吧？还没有。尾巴要粘的啦。对，尾巴要粘的。尾巴是要粘的，不然红萝卜哪那么大？OK， 好，开始了啊，再来，接下来可能你们不是很清楚，我今天先粘尾巴。那你说，感觉就出来了。好，行，这边哈。尾巴简单了，尾巴我们那个简易的刻法不管它多长多大，你就是可以多刻几个，一次刻2只嘛，才可爱嘛，所以我就2只，就这样子，都不来。你去看了我的羽毛，它不是直线的，我这个纹路不是刻直线的，稍微有点斜线啊。对，有就是这边比较窄，到这边像抛线这样过去一样。这边比较窄，这边比较大。这边比较窄，这边比较大。为什么会这样子？这样才像尾巴的感觉啊。没有？有没有呢？有。对吧？对吧？这样。我搁一个位置，搁一个哈。你讲要刻拍的胶啊，刻凶一点的，较宽。你要多宽？对，尾巴我都是这种刻法，但是呢，它大片小片就会让你感受不同的鸟的感觉。长短也都是很随性的。它会造成不同的变化。就好比你一样鸟的刻法当你的嘴巴不大一样，身体稍微变化，你会发觉都很有趣啊。每一只的生命。对啊，师傅，你这只就跟上次刻的，这只就比较凶一点。刻法一模一样。但是每个比例你稍加不同或者稍加变化，就会产生不同的效果。对啊。够你运用。而且呢，刻了3、4只之后啊，你可以无限组合啊。练到程度的时候，你自然而然你就想要不断的挑战，翅膀开始摊开了。对。头部你要怎么弯都可以的。不过我发觉我这个弯法是我最喜欢的一个弯的手法。那你羽毛你尾巴这个地方你可以变宽变短，可以啊。嘴巴地方你可以稍微变化一下，都 OK 啦。
哦，好。然后我们刚刚提到那个尾巴，好，好，我们要刻角。好，这个角，下面的面积不太大了嘛，所以我们修一点料，把它修平。修平。这个时候你看，它的，我讲那个中心点的面相已经变了。变了。怎么变呢？你看，我现在变成以这两个为外表，这边我把它对齐了。你再 OK 过来，要刻角了，刻角了。先修一下弧度这样子不好看了，这样看OK。你怎么让它呈现一个角？角注意看的，再注意看了呈现这个角这一道这样，因为这样不好刻，我这样给你看，这样子这里刚刚最会，这个时候运用到最后要一个意境了，水花意境嘛，关键来了，只要在这个地方，这样角不都出来了吗？没有，那这个地方怎么交代？交代它咱就要去搁油嘛 ，OK 啊，咱这嘛是安尼，对吧？因为我们是要刻速度的嘛，所以我们顶多这样交代而已的，交代这样子，它就 OK 了啦。你要再细腻的话，就是我还刻得更细腻啦，可以爪子都刻出来了，那就是要再进一步的但是我们今天这样就好。先把粗胚，线还没抓出来。它已经是一只鸟了。细腻的地方，对不起，自己拿笔刀去练OK。但是脚交代好了，有一个交代的，一看就知道脚了，对隔壁还没好。这边也交代够了头，两个翅膀，尾巴，基本上是一只鸟了嘛。可是接下来这个地方还没有交代好，怎么弄它？这龟形大的嘛。鸡胸就大。对，鸟胸鸟胸。鸟胸。好，我们呢把它消点掉OK， 很漂亮了够差。然后呢，这边再一刀。然后这边再一刀。安尼就好啊啦，咱就交代啊嘛。大不了你讲你个刀要搁修，你就搁修一寡。安尼修什么意思？有头、阿毛棍、胸部大概出来，安就有交代了，交代过了，这边看你就 OK 啦，整个很细腻的感觉的那这边看看，那不乖，脚步出来了好，脚出来了接下来，来看，对不对？已经成型了嘛。
360度。哦。对啊，不就是那个、啊？好，那当你 OK 之后，你开始可以静下心来，慢慢去修了。修饰它了啊。我们也是我修一边从这边到这边都可以的啊，见仁见智。我们先这样子，一边是简单的，让你有2种选择。你要怎么让它表现羽毛？这个小的鸟不需要刻太细了，你只要做线条面就可以了。这个顶多是一个道路。这边是用刻的嘛？吼。你用刻的也可以，用涂的嘛也使。好，另外一边用涂的，好不？哦，这边也可以。这个细只的物件，你要速度了，你要速度的话，你就刷个多涂的。你如果要练自己的修身养性用的，那你就拿着你的笔刀，我不太会用笔刀，还拿不太顺呢。哦，恭喜你，那你的进步空间还很大。笔刀很少在用拿。可能还没刻到细的。好，这样子羽毛感觉出来了。那反过来，这边你应该想，那有没有更快的方法？有。是把手诶，把这边起来，把这边。哦，这单。好来，你先叫手好来来，把手，哦。把手。拄个歹使啦，这种刻的。那看无咧。现在在示范这个师傅，他已经是快50岁的人了，他视力其实剩下那个0.8而已，我一定看无了，所以呢，莫记验吼，你已经尽量啊。想当年师傅也是视力1.2、1.5的。有兴趣你就趁钱嘛啊，10老你就袂赴啊。10老袂赴啊啦。嘿对。因为要有心计学。修身养性，用刻的哦。对。咱等下吼，过来用一个讲速度的，用迄个砂土啊，涂的就搞定了，啊。所以除非之后那个细腻度哈，老实说，真的会有很多的，还有很多的变化。比方说，其实我这样就好了，这很漂亮了，你知道吗？可是呢，有时候你那个影响不大机啊，好了要练啊，练你就搁油的吧 ，OK 嘛，这安尼算啊。这个就叫线条美，或者线的拉嘛。好，到这样子，这样 OK 了 ，OK 了，然后如果说你想要，这样有一个感觉啊。腮帮。可以啊，这就是果雕世界里面，就是这个红萝卜，它到时候最后结果怎么呈现出来，就是掌握在你的手。怎么会说什么像鸟啦？但是呢，是你家的鸟，因为是你刻的嘛，所以你刻的有你的特性出来。我说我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好了，就收工了。那这边呢？秃的。你看这边哈，这边呢？涂的就好啊啦，刻较辛苦的吼。你无向师傅要甲你赶啊，讲
嘛，即摆这样涂诶，啊。咁摕一个火是要吸偌久？有啦，阮毋是干那吸慢慢仔摸安尔啦，阮要紧诶，涂个就好啊。啊，你比较一下，涂个甲迄个我用拄仔吸个差在倒位啊？吼，差不多啦，外行看无啦。但是，就好啊，对吧？安尼就好啊啦。外行安尼就感觉足赞诶啊啦，紧对无？啊，这就是迄个咱大拉师傅较早吸个迄种型，迄个自然真歹啊，涂个落，这就好啊啦，切好啊。啊，当然，练没有这样没有挑战性。你会的时候当然要练这个啦，吼。哎呀。练这个就是你的一开始要用刀啦，一开始。哦，足水啊！你这看你要练，在你弯的哈，啊，你想要怎么弯？当然你不能这样，这样不好看嘛，对吧？这样好像还不错哦。啊，你若翘高较好看啦，哦。所以你说我要怎么练？出在你啦，出在你啦，啊好啊。好，乘坐平平，过来点眼，家己点啦。点啥？点眼睛啊。哦。点啦，你干嘛？先炒了哦。OK，这边。